7月1日上午，吴可宇先生向清华大学捐赠吴冠中绘画艺术作品仪式在清华大学主楼接待厅举行。吴冠中先生的长子吴可宇先生及夫人于静、全国政协常委、中国美术馆馆长、法兰西艺术学院通讯院士吴维山、清华大学校长邱勇、清华大学党委书记陈旭等出席仪式，共同见证这一历史性时刻。校长助理、文科工作领导小组副组长彭刚主持仪式。此次吴可宇先生向清华大学捐赠吴冠中绘画艺术作品66件本，其中65幅作品为吴冠中全集收录作品，一本珍贵的写生素描，将珍藏于清华大学艺术博物馆。当天下午，捐赠作品在清华大学艺术博物馆完成交接。仪式上，吴可宇与邱勇签署吴冠中绘画艺术作品捐赠协议，于静、陈旭、周汉平、吴维山、彭刚、清华大学美术学院院长卢晓波、吴冠中艺术研究中心主任刘聚德、吴冠中艺术研究中心副主任卢新华、清华大学艺术博物馆常务副馆长杜鹏飞等共同见证协议签署。陈旭向吴可宇颁发捐赠证书及捐赠牌。仪式上，彭刚宣布清华大学教育基金会将设立吴冠中艺术研究基金，专门用于支持吴冠中艺术与艺术思想研究。不管他有多少社会上的名誉啊，艺术大师啊，艺术巨匠啊，但是他最后的正式的身份是清华大学教授，把他最后这批作品捐给清华大学，我认为这，我也相信这就是我父亲生前嘱托给我的这个最重要的机缘，也是，而这个机缘呢，我认为就是我父亲生前他给清华大学捐画的这个未了的心愿。